研究道理。虔诚的心意，毋通有怀疑，才袂浪费这时机。燃烧着好运气，自己努力，要勇气将过去应该的结局脚步提，用情真现，发现心坚强学习。改掉所有的脾气，一切莫变去，来我弯弯笑伊。用智量忍来发挥，严禁遵守礼节不归。大道的尊贵，平时表明爱你自己将体会。凡成事有所谓，不是虚伪。我可多随经对，真人来做主，方向行才有依归。成道对，注重岗位。每人是社自卑，同心有协力，将来斗阵放光辉。